炸，政府列为施政的第一要务，但是怎么会越打越炸呢？观众朋友，有人是移到海外去当据点，但是留在台湾继续骗的，除非你有三两三。现在居然有这么一个虚拟币的诈骗集团，勾结新闻台，勾结寺庙跟神鬼律师，自以为天衣无缝。现在大家都等着看政府的决心，办人追金流，看你有多大的决心啊。打诈你我他、啊、是诈骗最讨厌啊，观众朋友，为什么讨厌？因为被诈骗的人感觉Kimoji 做坏，我的钱被骗走了，而且会影响他的真的实际的生活。是，存了一辈子的钱被骗走了，这什么事呢？对，第二个，诈骗无所不在，好，用名人的头啦，会叫你点进去啦，叫你投资啦，或是早期的卡，妈，我叫你便宜，各种诈骗。那你现在只有讲说你感觉讨厌而已，我告诉你，用数据告诉你哈，诈骗已经成为一个不安问题了。因为已经是人人都有被诈骗的经验，然后实际上的数字啊，你看哦，这是国民党的立委张家俊，他说什么？他说现在目前诈骗过去一年，你知道吗？俊江哥，这个跟疫情之后好像感觉有关系，大家都待在家里，比较容易接到电话。台湾因为诈骗损失的金额一年是2000亿新台币呢，哎呦 ，GDP 几趴啦？你直接就掉了一个 GDP， 你还拼什么拼经济？对，你直接因为诈骗就掉了一趴的 GDP， 2000亿的新台币。那观众朋友，2000亿的新台币，那为什么会越来越多呢？很简单，网友讲了一个例子哦，听完以后你会心酸酸，可你可能会笑出来。打诈骑 Uber， 诈骗特斯拉。对吧？你用骑 Uber 去追，你怎么追到特斯拉？追得到？这不是随便讲哦。是。因为现在开始告诉大家，为什么叫特斯拉？因为第一个它够快，对，第二个它高科技，对，第三个它是新的，对，很多东西都是刚出来以后，你骑着 Uber， 你还在乌龙派出所，警察骑脚踏车要去追，你就追不到。那观众朋友，因为第一个数字告诉你了，一年两千亿，那俊江哥，这要不要处理？要处理呀、啊，立马处理。你要把它往下压，是，你至少要先对半砍，你跟降到十分之一，因为大家不想因为诈骗莫名其妙把一辈子的积蓄都给骗走。第二个，那谁来做呢？那再怎么样，大家是把票投给谁？你有投给保护部长吗？没有嘛。你有投给行政院长吗？没有。对，但你有投给赵宜翔啊，因为他是市议员，对不对？还有，你有投给谁？你有投给赖清德总统，对不对？选总统啊，选票是投给总统，对不对？那总统你要跑出来啊，气候变迁很重要啊，对不对？人权很重要，打诈也很重要。那现在大家来问说，诈骗大家讨不讨厌？不用问哈，所有民调都讨厌诈骗。那谁来打击诈骗呢？观众朋友，哎，这个就有趣了，好不好？赖总统，快点给大家去接个这包，因为赖清德。这个也是他的缺点，也是他的优点啊，脾气很拗嘛，嫉恶如仇。台南议会就不进去就不进去嘛，对不对？所以他脾气很拗，然后就又怎么样？又说非常有魄力啦，然后嫉恶如仇，因为那时候议长说有问题，他都不去嘛。然后这也是你的责任范围，所以大家看到有魄力这个，所有的政治人物当中，赖清德总统是第一名。那既然总统你名列第一，有魄力，确实我想这也是全民共识。但在这件事情上面，请我们的政府，请赖总统好好的打诈，不要在一年被骗2000亿的新台币。对呀、啊，而且总统也把这个打诈列为施政最重要的，我们好打开细胞呢，不然你来看，横亘在眼前，这都是新闻版面头版的分量，都是诈骗，打诈欺腐败。诈骗特斯拉，跑得又快，你又新，对不对？对，让你想象不到啊，怎么会这样？来，观众朋友，因为蔡阿刚是我们台湾。长期以来排名，我现在是不是第一名？我不知道。我记得蔡阿刚是曾经是台湾 YouTube 里面第一名的网红。对。那他也有很多的这个哈，不管是公益的啦，或者是商务的这些影片广告很多。对。那现在画面上看到这个人哈，他的名字叫罗拉，是谁呢？就是蔡阿刚最得力的助手大掌柜，他帮蔡阿刚处理所有的这一些工作上面的这些包含了我可能要拍业配的影片啊，对，我要拍公益的影片啊，我要接什么工作，都是透过罗拉。但是观众朋友，你要知道哈，上个月罗拉突然被蔡阿嘎的办公室跟以蔡阿嘎为名的夫妻一起发出声明说，我们把他给解职了，对，直接切割他。为什么会？大家都在问为什么，这么多年八年了，那都是罗拉在帮蔡阿嘎，为什么他这么重要？我告诉你，这两天答案出来了。蔡阿嘎他昨天跟大家好开了一个直播，跟大家说什么？蔡阿嘎跑出来跟大家录的影片说明，为什么他跟他的这个长久以来最得力的助手罗拉会解除他们的工作关系？很简单。因为你知道吗？网络上常有人在讲，我有看到留言，蔡阿嘎最臭屁的第一名的网红哈，那个业配100万以下的根本不用谈。我记得蔡阿嘎有去留言讲说，怎么会有这种事？对，结果现在传出来，原来还真的有这种事。因为他的经纪人帮他接的 case 的价格，跟他太太拿到的实际数字居然不一样。
中间被 A 了 ，A B 合约经纪人谈高一点，然后他拿的是少一点的，有两个合约。情要气卡爆的。然后呢，曾经也有上传影片说，哎，为什么我们会有那样的影片？我们没有接这个 case 啊，这不要紧啊，帮一下，鱼帮水，水帮鱼没问题。结果呢，蔡雅刚没拿到，是经纪人拿到了。所以你串出 A B 合约，帮他多拿了很多的东西，自己拿回家，是，这是不行的。第二个。你发现说他有很多的这些名牌包啊等等的，有时候他去接了这个 case 之后，蔡哥不知道，所以既然公司方面出现这样的状况，说只好跟他做切割，是没有办法再合作。但观众朋友，我要跟大家说哈，蔡哥这影片说明为什么跟罗拉解除合作关系之后，他昨天晚上居然又 po 了一个让大家现在目前讨论度很高的一个不自杀声明。那大家讲说真的吗？是罗拉在威胁他吗？目前没有答案哦。但是网友看到这事情抖掉以后，开始就爬出了俊翔哥，你知道吗？讲到诈骗啊。几年前，2015年的时候，有一个在中国大陆的南宁诈骗案，当时的受害者立斋宝，这个当时就在我们现在这个摄影棚啊，庆学做了一个系列，多少人把他掀得天翻地覆，也是我们五七啦哈，我们是五七报新闻，当时五七梦想街57号哈，当时就有做这一集，然后被害的这个被害人，他说呢，他是被他朋友骗的，来，观众朋友，你看他当时怎么讲，来三点，他说他的朋友是林小姐。他的朋友常常喜欢炫富，他的朋友被拿钱，跟他朋友本来是做电影业。好，俊翔哥，因为我们是有一说一的节目，对不对？对。现在网友去爬树就发现说，等一下，你所讲的当时的林小姐节目当中用那张照片，跟这位哈，就是这个哈罗拉这个蔡阿嘎的这个助理啊，前助理，他在这个网络上 po 的这个照片，看起来根本是同一个场景，一样的酒，在同样的餐桌上，一样的酒杯啊。等一下，所以这个林小姐就是罗拉，是不是哈？那我再补第二点哈。这个罗拉是他的名字吗？他姓林。好，这个罗拉的本名我就不要讲了。罗拉姓林。第三个，我们再把这个图做出来给大家，跟大家说明的同时，刚刚这张图已经好从罗拉真的罗拉的这个 IG 上面被移除掉了。来，导播来来看一下。哎，庆学在2015年，哎，9年前主持这个节目，在追踪南宁诈骗的时候，有没有那台大电视的这张图？有看到不？这张图就是伟汉刚刚跟我们讲的这张图。一模一样，对。然后9年前这张图，9年之后这一张图呢，被吓掉了。现在快吓掉了。好，所以就三点嘛。第一个就是罗拉，好，蔡阿嘎的这个前助理，他确实姓林，本名我就不讲了。你去看，他是姓林，所以林小姐对到了有没有？照片倒过来，这两张照片对到了。第三个，当时的受害人讲说，我被我那个朋友林小姐骗了，她以前是电影业的。好，那这位罗拉蔡阿嘎的前助理，他在帮蔡阿嘎之前有没有做过电影业？哎，好像有做过，所以呢，三点凑起来后，会不会就是这个人？后续我们再看看哈，他的新闻怎么发展？那我刚刚讲了，打诈起 UBI， 对，诈骗特斯拉，一大堆的这些新的东西，包含什么？你真的想象不到，包含了结合，不是网络自媒体，不是网红，是连真正的台湾的主流的电视台，诈骗都出进去啦，鬼合作起来啦。所以观众朋友，你要看哦，今天王宏威开了个记者会跟大家讲哈，这个电视集团哦，其实也有这个之前的员工。跟诈骗集团，好，这个哈 ACE 王牌交易所一起合作了，还开节目，而且找里面的这些特助一起来合作，以后弄了很多东西出来，而且还被警方调查，现在都已经被调查了，哦，那都已经被带走了。所以呢，他不是只有想说，除是上网就写一个什么 po 文骗一骗而已，他直接跟主流电视台合作。那观众朋友，你能看到哈，讲的电视台就是三立，但三立昨天也紧急发出声明了，他说我们当时的合作。哦，那个案子已经完全都结束了，也非常支持哈，追究任何的不法。那三立电台有跟大家发出公开声明，就是说节目的单位当时的合作案如果有问题的话，那请那个司法相关单位去追究。电视台本身支持打诈，而且也支持严查任何的不法。就在问下个星期一会开花结果吗？什么大事？台北大巨蛋开唱有谱了，就差临门一脚。我现在在我们节目当中率先告诉大家，内政部。把决定权还给台北市政府，你自己决定吧，要唱就唱，安全你自己把关。下个礼拜一，远雄的所谓的消防安检的整个模拟，要是过关了，那么就会开始唱了。谁能抢头香呢？好，俊翔哥，抱歉，观众朋友，大巨蛋开唱，我觉得简单讲哈，方向就是这么清楚。势在必行，就看后续谁能够拔得头香、啊。是，周杰伦讲八月都已经准备好了、啊。那很简单，你去看哦，因为现在目前大巨蛋真的是几乎周周几乎啦，我不敢讲每个礼拜哈，
都有棒球赛，对，那中华职棒六队各自都可以当主场，这也是当初聪明的地方啊。当时其中有一队，好不好？现在你看到这一队，他本来想要把这个大巨蛋直接当成主场，可是后来远雄没有答应啊，他就用出租的方式嘛。所以你六队都可以当主场，当主场，我的啦啦队，我的主题日就都可以来了。为什么讲这么广？因为大巨蛋我已经去了好多次了，都去那边看球嘛，哈。那每次去的时候，只要是这一队办的时候，吼。整个队的包含他的吉祥物，他卖的相关商品，还有什么应援团小型演唱会，应援团是一种小型演唱会，为什么？因为今天如果我办的时候，我就会找人家来唱歌，所以才会告诉你嘛，差别在于观众，差别不在于歌手，因为歌手在大巨蛋唱歌已经唱了很多次了，是大家比较担心的是，如果第一个去唱的那个音响没有像小巨蛋，因为范围更大嘛，音响的品质有没有好？好，来，观众朋友，我先跟大家说，因为现在目前7月8号远雄要开这个相关的研讨会，审资料之后，内政部现在也没有反对，台北市议会也已经通过同意了，所以只要再做最后的确认，消防安检 OK， 那再来就要去排到底谁要来大巨蛋的。第二个，因为有办棒球演唱棒球比赛了，对，所以棒球比赛那几个礼拜六把它扣掉，我就知道八月空档在哪里，就是中下旬嘛，我就不要讲哪一天了，你去看你就知道是什么时候了。第三个，我为什么讲说其实都有在那边唱歌了？因为以往中华职棒在大巨蛋办的比赛，以往在台湾其他球场，比如说像卫权，他在天母球场，对不对？那中信在台中的洲际棒球场，大概就是10000上下，因为有的球场没有办法人那么多嘛。但你看洲际棒球场可能要多一点，所以平均一场是7200人。对。可是呢，你知道吗？这个中华职棒的上万球季，现在目前它的人数成长20%，为什么成长这么多？俊阳哥，为什么成长这么多？因为他就是每隔几天就会有球队在大巨蛋办主场，是大巨蛋就不会是7000多人嘛。上次兄弟那一场最多还到32000，对不对？平常20000多的也很多，所以整个都拉抬起来了。好，再来第二个，我们看职棒最讨厌的就是打到第六局突然下雨，然后等了半个小时以后说今天就算了。这跨棒刚怎么单爆刚，对不对？大巨蛋没有错，它还有漏水的问题，可是它不是整场比赛不能打，所以大家已经习惯下雨能够看比赛，天热我能够吹冷气，所以大巨蛋现在目前的效益已经让球迷已经跨掉了呀，我就要去大巨蛋。第三个我就讲了，它更热闹了，因为以往大巨蛋它在办比赛的时候，它在大巨蛋可以唱歌，开场5点大概要开赛，可4点半就找歌手来唱啊。过去我就不要讲了，我看到 Energy 在那边唱过歌啦，我看到谢金令那时候我们在跟日本打的时候也来这里，对不对？所以现在来，俊尚哥，7月底的时候，悍将富邦悍将的音乐节，你看这个哈，哇，连音乐节都搬来了。我就讲这是棒球比赛，是这是棒球比赛，可是它叫悍将音乐节。对。兄弟 K 歌日有没有？所以我办早就唱了。对，你如果没有去，你就不知道我在讲什么。打球是五点，可是4点就开始嗨了嘛。对。那7月底的时候，悍将音乐节有谁？有黄明志啊，很多人可能想要去听他唱歌，但我去看比赛，我顺便看他唱歌。一江米狗猛拿江塞口，有831啊，对不对？831现在台湾也很红。然后呢，兄弟也找 K 歌日有谁？有这个泫雅，韩国的明星，还有罗志祥，所以就知道大巨蛋他带动的这个经济是又想要看演唱会，又想要看球，又想要吹冷气，又不想要被下雨打断的人，通通都去大巨蛋，这叫大巨蛋的经济学。除了八月期待周董来抢头香，来看这个新闻现场。蒋万安市长昨天是不是在跟刘德华这个超强的印钞机在打 pass， 在招手来大巨蛋唱歌吧？好，这个蒋万安市长现在目前常被问的问题就是大巨蛋什么时候开唱？是要开唱？我先跟大家讲因为应该是昨天吧，还是前天？突然刘德华的那个终于等到就是这一天了嘛，等了好久，终于等到今天，对，等到了。那他是已经确定是10月31，然后1号、2号、3号、11月4天小巨蛋，这已经确定了。4天就是40000人的概念，对不对？对，就是40000人，而且他是连续4天，是好4、5、6日啊，他不像张学友是3个礼拜，每个礼拜的5、6日嘛。所以刘德华10月31、11月1号、2号、3号，加起来4天，连续4天，对，4、5、6日要在小巨蛋开唱。是，那你今天讲说，那是不是欢迎？他说欢迎再次来，你就把他讲大巨蛋 ，OK 啦，没有错，但是。不会是现在，对，因为这一次已经确定小巨蛋了。你就我们要讲清楚，免得观众朋友好激动的哦，我要去大巨蛋看刘德华。没有了，大巨蛋刘德华第一个来不及，他已经定了嘛，他也不可能说小巨蛋唱完再去大巨蛋。所以大巨蛋就是那个有抛出橄榄枝的周杰伦，很有可能是第一个。但第二个，那刘德华今天讲到刘德华，我的天哪！上次张学友来，对不对？
张学友、刘德华、我爱黎明，还有狂野之城郭富城，对不对？这四大天王，我们这个年代六年级谁会不熟？一下大家都年轻回去了。李翔虽然年轻，李翔应该也认识刘德华。那刘德华他有多厉害？其实我在这边讲哦，这是完全我个人的观点。对，请大家不要这个欢迎分享，不要黎明的那个歌迷跑出来。欢迎分享。刘德华他的歌喉或许不如张学友了，可能大家觉得张学友最会唱嘛，郭富城最会跳嘛，刘德华最敬业嘛，那黎明气质最好嘛。可是刘德华的歌吼，他的音域没有那么高，反而就像哥，大家可以朗朗上口，普罗大众进到 KTV。我是因为当记者二姐没有去 KTV 的，以前大学的我可以去 KTV 啊，大家都要点刘德华的歌啊，我要点刘德华的《冰雨》，我要点刘德华的《笨小孩》，我要点刘德华的《忘情水》啊，所以刘德华的歌是朗朗上口的。两年前他开了线上的演唱会。那他其实开过两次了，因为第一次是他的出道40年，开了一次以后上线人数，来我随便问一下啊，俊翔哥你不要看，你知道他第一次线上演唱会你知道多少人看吗？我讲什么都不对，我会被粉丝追杀。好，那我来讲，一亿人好不好？一亿人是对他第一场的40出道40的演唱会。后来两年前哦，抖音帮他开哈，是就是线上演唱会，就是我想为你唱歌的这个演唱会哦。这一次呢，第二次的那个演唱会是3.5亿，所以加起来上次1亿，所以总共是4.5亿，好不好？他那个演唱会在网络上有影片的，我有去看，里面的歌都朗朗上口。那他一唱以后呢，不到5分钟就5000万了，所以我说他这样累计这样开一场演唱会下来1个小时，有3.5亿的观看人次。那观看人次不是同时3.5亿人上线啊？可大家知道吗？现在看 YT 大家很清楚，同时上线可能对不对？现在我们台湾算厉害的，有没有？哎，好多人哦，同时上线可能就是1万2万就很多了。可是它累积很快的哈，对，5分钟之内就已经5000万的累积观看了。然后呢，总共的观看数呢是3.5亿次。是。那你要知道哦，因为它是抖音直播，它里面其实是有打赏功能，刘德华他就不开。他就是大家来看他演唱会，他没有开。如果有打赏功能加上这个流量的话，有人帮他算过了哈，他应该呢光是唱这个演唱会，他就可以换到，我帮你换台币好了哈，他就可以换到台币33亿，大概差不多7亿-8亿的人民币。结果呢，他宁可不要这个，宁可不要啊！他刘德华的歌哈，因为他马上就要来，那现在抖音因为看到刘德华，他还去跟梁朝伟拍了一集。就是有没有我同你港啊？我同你港哦，就是我跟你讲的意思啊，广东话的。他拍的这个抖音的影片6集，其实是36分钟，他就花了多少钱？9000万元的制作费，就看刘德华这个短片。所以这个短影音呢，为什么刘德华他要下这么重的本，然后帮他开演唱会，帮他拍短影音？很简单，俊翔哥，因为华人世界几乎没有人不认识刘德华。在美国的华人，在加拿大的，在澳洲的都认识，在日本的，所以刘德华现在目前就是要来台湾开演唱会的，一定会带来一个风潮。那不管你是不是喜欢刘德华，你一定听过《忘情水》。《忘情水》1995年那一年卖出来，我们现在目前因为唱片不好卖了，我们以前都讲说白金唱片，对不对？什么叫白金唱片？俊翔哥，就是要卖到100万张才叫白金唱片。以前只有陈淑华啦，哦，这种有没有大牌的歌星才有办法白金唱片？可是我告诉你，1995年的《忘情水》。光是这张唱片在台湾哦，其他美国什么华人不讲，300金，300万的贩售量。5七报新闻的所有好朋友，你们给了我100万的订阅，真的无限感激。我要跟大家瞪眼看，再一次谢谢你们大家，同时请介绍更多好朋友来支持5七报新闻。俊翔还有优秀的5七报新闻团队会继续为大家每一天挖真相。